把你的心我的心串一串，串一株幸运草，串一个同心圆。苏有朋重现当年手语舞，台下跟着一起比，48岁的他还与其他男星合唱小虎队经典名曲。我们都已经长大，好多梦正在飞，就像童年看到你红色的蜻蜓。光是旋律就勾起观众满满回忆，微博甚至出现不少苏有朋女孩来报道，还搜出苏有朋过去作品仔细品味。综艺节目《披荆斩棘的哥哥》第二季，总共32位中港台男艺人登台厮杀，不仅参赛者名单华丽，就连亲友团也是超大咖。Hello Alex， 我是学友。希望你上完披荆斩棘学堂后学会什么呀？你在我心目中就是完美的。Alex， 在我心目中你是完美的，没有什么东西需要改变。作为你自己吧，加油。杜德伟来参赛，张学友、梁朝伟特别录音和影像声援，震惊全场，也让这节目才刚开播就话题不断。东森新闻陈尚宇、陈依怡综合报道。